佩戴口罩有助于防止 COVID-19 的传播。以下情形您应该佩戴口罩：当您外出到公共场合，或者身边有任何不住在家里人的时候；如果您生病了，在家里和病人互动时；而且当你在家里照顾病人时，以下人士不应该佩戴口罩：2岁以下儿童、呼吸困难的人士，或在没有他人帮助下不能摘下口罩的人士。如需了解详情，请访问 cdc.gov/coronavirus。 如果您认为或知道自己有 COVID-19， 您可以和其他人在一起的前提是症状首次出现后10天，而且在不使用退烧药的情况下至少24小时无发热，而且其他症状有所好转。如果您的 COVID-19 检测结果呈阳性，而您又没有任何症状，您可以在别人身边的前提是在您接受 COVID-19 检测后10天。如需了解详情，请访问 cdc.gov/coronavirus。 与他人保持距离有助于减少 COVID-19 的传播。以下情形需要与他人保持至少2米或6英尺的距离：在您家中，当某人患有或认为其患有 COVID-19 的时候；而且外出、室内或室外空间，当您与不住在家中人相处的时候。当你与他人共享时光时，请谨记与他人保持至少2米或6英尺的距离，佩戴口罩，经常洗手或使用洗手液，而且尽可能远离人群拥挤的地方。如需了解详情，请访问 cdc.gov/coronavirus。